来，兄弟们，这是咱们今天的晚饭啊，甲鱼熟了。其实，在这破庙里面也没什么，就是感觉有点冷而已啊。吃点它应该就会好了啊。开干！海葵，煮完就这么多。刚出锅的油炸鲍鱼啊，又换杯子了，爽不爽？就这刺激劲，能不能给个双击？大油腰啊，吃个腰子补一补。有点烫，刚出来。五皮尖椒，今天吃两种酸辣粉，这个什么山东杂粮煎饼，嗯，好吃。大猪鼻子，猪公子。嗯。双击，拜拜。嗯。